大家好，我是琪。今天我要和大家分享的是一款绵细、松软又美味的素食点心——咸蛋糕。所需的材料在蛋糕体方面，我们需要有6个鸡蛋、蔬菜油、水、糖、低筋面粉，还有糖。内馅的部分，我们需要的是素培根火腿、素香松、香菇、竹笋，还有美乃滋、蔬菜油和酱油。首先将香菇、竹笋、素火腿都切成小丁，然后用空锅来煸香香菇。在这里要和大家分享一个小撇步，就是菇菌类的食物在料理之前，可以先用空锅来煸香，等水分蒸干，而且香气出现之后，再加油翻炒才会香。有机会您可以试试哦。等香味出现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加入我们的素培根火腿了。翻炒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加入我们的酱油，然后再继续的翻炒，之后再加入水煮竹笋，翻炒1分钟之后，加入我们的素香松2汤匙。喜欢重口味的朋友，可以依照个人的喜好斟酌来调味。翻炒数分钟之后，就可以盛盘静置一旁，并且放凉。接下来我们要来制作蛋糕体了。建议鸡蛋若从冰箱取出，最好放在室温30分钟左右，这样会比较容易打发。蛋黄和蛋白在分离的过程中，要确保蛋黄没有掉入到蛋白中。若蛋黄掉入蛋白中，就不容易打发蛋白了。6个蛋黄都准备好之后，我们就加入糖，将它们搅拌均匀，加入蔬菜油，再加入低筋面粉，记得低筋面粉一定要过筛哦，这样子蛋糕才会细致。再加入水一起搅拌。搅拌的时候不要太过用力，一定要轻轻的拌匀。若是太过用力，面粉就出筋了，就会影响到口感喽。搅拌到面糊光滑而且没有颗粒为止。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打发蛋白喽。用搅拌机的高速搅打蛋白，直到出现泡沫为止。将糖分为3次加入到蛋白中，目的是要稳定蛋白质的结构，保持蛋白霜里面的水分。等到有更多泡泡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加入第2批的糖了。接下来我们还是要继续的打发蛋白，等到蛋白的大泡泡变成小泡泡，而且比较浓稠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加入最后的那批糖了。然后我们再继续打发，大概需要3到5分钟的时间。这个时候你会发现蛋白霜已经出现比较深的纹路，我们就可以将打发的速度从高速变成中速，达到蛋白霜像丝绸般的光滑而且挺直之后就可以了，就像影片中的模样，就是我们所说的干性发泡。接下来我们用橡皮刮刀将蛋白霜分为3次倒入面糊中。用橡皮刮刀轻轻地将1/3的蛋白霜以半切的方式混合在面糊中，千万不要太用力，否则蛋白霜容易消泡哦。接下来我们再添加1/3的蛋白霜到面糊中，然后再以半切的方式再继续混合，还是一样不能太用力哦，一定要轻轻的由下往上的拌入。等到面糊和蛋白霜的比重相近时，我们就可以将所有的面糊倒入到最后1/3的蛋白霜里。
还是一样以半切的方式再继续混合，直到面糊混合均匀，没有白色的蛋白霜为止。在烘焙前，我们先将素香松撒入到11英寸乘11英寸有烘焙纸为衬底的烤模中，然后再将蛋糕糊倒入到卡盘里，然后再用橡皮刮刀将面糊均匀地抹平。蛋糕体要绵细，蛋糕糊里面的气泡就不能够有太多，所以我们可以将烤模提起，在桌面敲打2到3下，或者是从烤模的底部拍打，让气泡能够蒸出来。之后我们就可以将烤模放入到预热的烤箱中，以华氏325度，也就是摄氏163度来烘焙，大概需要40分钟的时间。烤好的蛋糕，我们可以先在料理台上轻轻的敲打，烤盘大概是2到3次。最主要的目的是要让冷空气进去，这样会比较容易脱模。然后我们将蛋糕移到铁架上，让它静置并且放凉。放凉的时间大概需要15分钟。放凉之后，我们可以将蛋糕切成2半，并且在蛋糕的表面上涂上一层薄薄的美乃滋。然后撒上我们炒好的馅料，最后将另一边折叠在蛋糕的顶部。最后我们将边缘比较不好看的地方把它切掉，修饰一下。切掉的边缘虽然不好看，但是还是一样很好吃哦。最后我们将蛋糕切成4块，当然这蛋糕的大小可以依照您个人的喜好来决定。切成3角形的样子也是蛮好看的哦。最后我们找一个漂亮的盘子，准备摆盘喽。如果你不爱吃甜食，或许你可以试试这款甜甜咸咸的素食蛋糕，相信你一定会和我一样爱上它的。谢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喽。如果你喜欢我妈妈的影片，请你按赞还有订阅，谢谢。